多小伙伴打鼾，它并不是因为鼻子的问题，它有可能是因为里面堵住了，所以就算鼻子吸进去，它里面堵住之后，它还是会形成打鼾嘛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呼吸机就可以帮助你。呼吸机的原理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利用一个气流，就把你的里面堵塞的东西直接冲破它，那你就能够有一个好的呼吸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避免打鼾了。然后我前段时间因为已经 OK 了，所以就没怎么用，然后这段时间又要开始用了。我告诉大家怎么用啊，先把这个东西要打开啊，然后呢，最关键的是要放上一个净水，放到一个 max 的地方。好，对。然后呢，这是多了，没，它一定要装得多，装得少不行啊。这个我一定要推荐给大家，一定要装多啊，你情愿超过你也不要少啊。因为你是晚上使用，因为你晚上使用的时候你是睡着的，因为这款东西用完之后你就可以减轻打鼾嘛，它可以帮助你不打鼾嘛，所以很关键就是把水装满，装满之后要开机啊，开机之后你在开始用的时候，它有一个专业的客服，看到吗？有气体出来对不对？听到声音没有？对，它有一个专业客服可以帮助你调整一个参数的，因为每个人的呼吸频率什么都不同，所以你购买了这款产品，它会有一个专业客服免费10天就是试用，然后告诉你怎样去使用这款，包括你的一些参数都可以告诉你。而且可服这款是双水平的呼吸机，属于比较高端啊。一般的话呼吸机都不用双水平，但双水平的呼吸机属于很高端。而且最关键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呀？现在有国补哦，就是国家补贴30%是国家补贴的，就等于说原本3000多的，现在多少？2000出头，好吗？非常划算。然后因为是国补嘛，所以它才2000出头。然后这一款呼吸机也是一个什么，就是有10天免费试用啊。厉害吧？免费试用，你但凡觉得使用下来你不满意，或者说你使用下来你觉得没有什么效果，那你就可以直接退货，堵塞的地方全部打通，你就觉得有一股凉凉的气流就循环在你脑子里，一下子到你喉咙里面就打通了。它是一种助力呼吸，就是助力，就在你打鼾的时候可能会引起一些呼吸暂停的时候，这里面一股气流就是可以助力帮助你呼吸。对，而且这一款产品它有2种模式，一种是冷气流，一种是暖气流，就适合你夏天冬天2个时间段使用。就我现在用的是一个凉气流，就感觉你这里什么感觉啊？就好比你吃了一颗润喉糖，冰冰凉凉，就这里喉咙一下子就给你打通的感觉。因为当时我试的时候就把自己清就算我不去呼吸，只要带着它这个东西也会帮你自主呼吸。而且这一款双水平呼吸机可服的，携带也非常方便啊，它是有这样一个包送给你，然后你直接装进去，它里面有一些电源的地方放着都有啊，就是隔层放着，所以如果说你带出去旅行啊或者工作你需要带呼吸机的话，也携带非常方便。现在有国补10天免费试用，而且这10天里面会有专业人士帮助你解决一些你使用上的问题，包括调试，好吗？推荐给需要的小伙伴，现在购买真的很划算。而且可服这个品牌可不是小品牌啊，它是有国家认证的上市公司哦，认证可服品牌双水平呼吸机。